今天凉快，和老妈俩去摘点樱桃去，现在樱桃都红了。摘点樱桃回来个糖蒸的。路过大舅家门口，看这一片葱地，这边这是黄豆吧，妈？大舅家这园子大。黄瓜熟了，我摘一个吃。我摘这大的吧。这个也是。不告诉了，我就偷一根黄瓜吃。硬好啊，硬好。你摘那个小，我要吃你那个大换。小的香。正好看着这棵樱桃树了。还要多早照顾没了。俺们小时候天天出去摘樱桃，这都没人吃，再不摘的话，过两天都掉下来了，收大劲儿了。收大劲就掉。大舅那么大呢？在哪？大舅，你家黄瓜让我摘了。这小樱桃酸酸甜甜的，但是不能多吃，多吃了就酸心。还行，还行啊，再换个地方，这棵树给人留点儿。你再换个地方，别一棵树给你造。道边有的是，这儿又碰着一棵，看这个比刚才那个大一些哈。道边有的是，家里有人都告诉人一声，完咱再摘。这樱桃像红宝石不吗？瞅着也太好了。一兜了一兜。我小时候有卖樱桃的，一碗2毛钱。现在谁卖呀？这顶还有。爸，拍拍哪响我啊？哪响了？你馋虫呢？馋虫在哪呢？馋虫呢？摸个馋虫在哪呢？吐了。兔说跟酸它不得。馋虫呢？把馋虫在哪呢？啊，你掉了。啥都知道。啥都知道就不说。不说话。装他妈拿哪个好了？你说我前天晚上也了，去买叶子去了吗？都买过了。樱桃摘完了没有糖，上小卖店来称点白糖。妈的这么细，这一大袋的白糖，多少钱一斤呢？白糖5块呀，我给你蒸了。2斤1两包2斤1两包，11块钱呗，对吧？樱桃洗几遍，洗干净了，给它蒸点，完了搁密封袋装里点，那东西才吃冻上它。冻上。你看用这密封袋把它装点冻点。这个是小号的，双筋拉链的，而且这密封袋还是加厚的。现在有活动啊，就是大中小到手是3盒90支袋，然后送你1盒这个中袋40支的，130支才39.9块。能分2次使用这个密封袋，对，可以重复使用的，可结实了。冷冻、冷藏、冰箱收纳都可以，防串味儿。双筋拉链，还这么一封，看老严实了。二拿取还特别的方便，一共有3个型号，大中小3个组合。看这个袋就是上边你能写字儿，就里边装啥都能写标注。时间长了省着忘了，怕你忘。看这个，看装水，看封完装水它都不漏。密封保鲜性特别好。居家必备的，现在趁着有活动，大家可以去囤啊！装2袋，放冰箱冻上，完了以后再蒸辣子，搁这冻上这个冬天吃。这些就得蒸上，这样的酸甜适中蒸出来，要不然这樱桃其实也挺酸。把这樱桃蒸糖化了，蒸透了，出水就可以了。樱桃蒸好了，这糖化了就行了，端出来。我爸回来了，可别让他吃啊，甜。凉的时候这个汤就有点黏了。把凉的吃，搁这里头让它凉，越凉越好吃。这天儿，搁冰箱冰冰就好了。夏天来一碗，酸酸甜甜。